所以这个翻译很重要。这个翻译判别说你扣掉水压了没有？它西格玛跟翻译都会写说它是翻。这是 from 还是 from 啊 from， 然后画一个末缘上来，之后这个是西格玛3，西格玛3指的是微压，西格玛3微压，然后这一段西格玛 D 轴差。这段是西格玛 D， 然后西格玛3加西格玛 D， 这是西格玛3，加上西格玛 D， 这一段这个就叫西格玛1，对，等于西格玛1，就等于这个值，这个也是一样，等于西格玛1，这些都是答记上用到的。然后他如果问说主因力面，最大主因力面不就这个面吗？跟破坏面的夹角就这个，然后上次正过，这边是 phi， 这是90，所以是90加 phi。然后末缘上是但现实是末缘是2倍嘛，所以这现实面只有45度加2分之 phi。这是指最大主因力面跟破坏面的夹角，题目很常会这样问，所以这个也要背45度加2分之 phi。然后还有那个。sigma 1， 我把答案用东西来写了。sigma 1等于 sigma 3 kp 加上2c 放根号 kp， 这答案会用到 kp 等于 tangent 平方括号45度加2分之 phi， 这个讲过，就等于1加 sin phi。老师有讲过。老师说，是基本会用到，跟没讲，可是算题目会用到。这个，这个会用到，这个至少要背。是 tangent 平方等于 kp 等于这个，后面是可以不用背的。tangent 平方是45度加2分之 phi。那你说 kp 是什么 ？kp 是被动土压力系数，就老师今天上课讲那个被动土压力系数。哦。kp， 这要根号 kp。OK， 我这边已经讲完了。KP 那国字要背吗？那个你只要写起就会被动土压力系数。然后再来换，我直接讲3轴分3轴。我现在很快速讲一遍。UU、CU、CD， 前面这不是指压不压密吗？压不压密是指微压阶段，这是排不排水，指的是走它阶段。我先拿 CU 跟 CD 来比 ，CU 跟 CD 差在哪里？我排不排水吗？我排不排水？我排水的话，我体积会改。我排水的话，因为水排得出去，所以我体积会改变。所以它会比较它的体积变化量。我不排水，可是我没有排水，然后水又不可压缩，所以我整个体积水不可压缩，所以它整个会没办法改变，就体积没办法改变。可是这时候要多跑出一个叫做超回水啊 ，sigma u，delta u 啊。然后我现在先讲 CD， 我先讲那个，好，这个是紧刹，然后跟那个过氧密 OC 可类，过氧密跟紧刹会有个 tau peak， 然后还有个 tau r， 然后。这是松沙没有 tau peak 跟 tau r， 这是用在所有的，不管是你做 CU、CD、UU 实验，全部的图形都是这个图形。然后会有 tau peak， 如果你是紧刹会有 tau peak， 你是松沙，还会有个 tau r 是 RESI 残余的意思，它的意思就是残余的意思，残余的强度。这是用在所有图形，不管你做 CU、CD 实验。然后接下来讲这些是不同试验，我先做 CD 试验，我压密完又排水，所以它会有水压吗？它水压等于0吗？所以 phi 会等于 phi phi， 这个角度 phi 会等于 phi phi， 我有效应力会等于总应力，这个很重要哦。因为假设题目上会判断说它到底 phi 会不会等于 phi phi，
假如说 CD 我压密又排水，等于是我水压等于0嘛，总应力减水压等于有效应力，所以我反而会等于5方，然后再我排水嘛，所以我改变只有体积。改变只有体积，然后这是在什么时候？土壤发生挤压之后，结果因为土壤太松散，土壤排列太松散，土壤发生挤压之后，变成跳进去，就是这个土壤掉进去，它会有减收性，土壤受减而收缩，减收性，然后所以就是在发生的时候，土壤很松散的时候，就是发生在松沙的时候，或者是 NC clay。OK， 这是发生的时候，先不要看前面那段，它的体积不是膨胀吗？土壤排列太紧密，然后它受减，它要爬到上面去，它这颗会爬，就是中间那颗会爬到上面去，所以它会膨胀，体积受减而膨胀。所以发生什么时候？紧沙的时候，它有减胀性，还有 OC clay。OK， 一个是 NC， 一个是 OC， 然后减胀性、减缩性。如果你是体积排列很致密的话，它要爬过去，它会有减胀性。它爬到最高点的时候，体积会刚好是最大的时候，所以它会减胀，它体积会膨胀。可是你刚开始前面这一段一样会，刚开始挤压还是会稍微有点收缩，之后才开始减胀。然后换 CU。CU 先讲水压好了，超空气水压。我不是都拿那个海绵来比喻，当你就是海绵挤下去那个超空气水压，你因为压力而里面那个孔隙变小，水挤出来，那就正的。所以，我先把图画出来。所以这是什么？体积因为太松散而被挤压出来，然后那个槽口还是正的，所以这是松沙，也叫 NC clay。松沙跟 clay 是不一样的，一个是粘土，只是两个的性质是一样的。松沙，然后我现在举例的是海绵因为膨胀吸水而膨胀，然后它吸那个水就是负的，就像土壤因为减胀行为，它土壤受减而膨胀，也就是有点类似把水吸进的感觉，它超本来就是负的，所以这是紧沙，然后紧沙，然后 OC clay， 过压密粘土 ，OK， 然后再换它的那个总应力跟那个。这条角度是反，这条角度是总应力，它会有3条线，都是反方。假如我现在末缘画出来，这是总应力的末缘哦 ，sigma 总应力减掉水压等于 sigma from， 总应力减掉水压，它都每个末缘都各往左平移的水压各往左平移的水压这个距离，所以它画起来会比较大，就是会比较斜线会比较那个啦，斜线会比较陡。可是如果这时候 sigma 减掉水压，水压是负的，所以它水压每个都往右移了，每个都往右移，所以它的末缘会平，它的那个线会比较平，会比较缓。这是在水压是负的时候 ，U 等于负的时候，这是 U 等于正的时候。所以 U 等于负是发生的时候，突然发生减胀行为嘛，所以这在 OC clay 跟紧沙，这发生在什么时候？松沙跟 NC clay。OK，
它全部的图都这样的，CU CU 全部的图，全部都用减账行为来，减账跟减收性来判断。你刚刚在讲？哪里？你说那个拍的开通那边啊？没有啊。你说这个？对啊，全部。好乱。我也是。我先各慢慢比较。这是反，这是总应力的，这是总应力的那个 CU 啊。摩擦角。哪里？这是 CU 啊，现在在讲有效应力。有效应力。哦。有效应力 CU 的有效应力。哦好。我一个末缘画上来。如果我是松沙跟正常压密粘土，它不是超膨出来会是正的吗？总应力减掉超膨它是正的，它不是值会比较小吗？西格玛会变更小，所以它西格玛会整个往右平移，所以我画出来会比较斜。OK， 就是在然后。我一样一个末尾画上来，这是在总应力的时候，西格玛减掉。我这时候因为 OC 可练嘛，我减张性，我水被吸进来，它是张力，水是张力，水是张力，水是负的，所以西格玛减掉负 U。我的西格玛会变大嘛，所以它会整个往右平移，所以它的破坏跑道线会变比较平。OK， 如果你在算题目的时候。他考 CU， 你可以用角度来判断说你只能判断说你到底算的对不对，因为如果你是过压密粘土，结果你算的角度比那个总应力的角度还大，就表示你算错了。这算是一个就是在做计算的技巧啊。OK， 再换 UU。我 UU， 我把它的